Senorita La La La， 俏妞开心，全舞32拍，四面墙，前奏32拍，右脚起跳，现在开始分解动作。第一小节，右脚前下沉，回复，右脚退锁步，后退，交叉，再后退，左脚后沉回复，进锁步，后沉回复，进交叉，再向前去。第二小节，右脚前踏，左转90度，做一个交叉交换步，交叉侧踏，交叉，再左转90，前踏侧踏，左脚并到右脚后面脚跟的地方并，右脚再交叉。第三小节，左脚侧踏，停拍，加后旁前，做2次，侧踏，停拍，后旁前。第四小节，侧沉，右转90，前踏，侧沉转，进锁步，进锁步，2步左转1圈，180，再180，再走2步，走2步。如果你是怕头晕的话，就第四小节，侧沉转，前进锁步，走4拍，5、6、7、8，全舞结束。现在开始来数拍，1、2、3+4，5、6、7+8，2、2、3+4，5、6、7、8，第三，3+3+4，5+7+8，第四小节，4、2、3+4，5、6、7、8。这一首舞在第七面墙的时候，七面墙就在6点钟。我现在从开始跳到第二小节的第4拍，右下沉退锁步，5、6、7+8。第二小节，踏转交叉交换步，左脚向左前90度，前踏侧踏，要用 stone 重踩 stone 重心在右边，然后逆时针2拍绕一圈，从头 restart， 1、2、3+4、5、6、7+8。全舞讲解完毕，谢谢。